水，水上有白帆啊，啊水下有红菱啊，啊水边芦苇轻，水底鱼虾飞。9月17号太湖美音乐会终于播出，周深一曲太湖美惊艳了多少人。看看央视新闻、央视一套、央视频是怎么发的。央视新闻说，周深唱出了太湖的旖旎多姿。央视文艺、央视一套、央视频等官微说，周深用歌声描绘太湖美景，传颂无锡经典，共享江南风情。同时中青文娱及无锡众多地方官微也纷纷发博转发周深舞台。央视众多官微貌似特别钟爱周深，只要有大型舞台几乎都会发博转发，甚至会每过一段时间还会再翻出来重发几遍。说回周深太湖美舞台，老歌新唱被他唱出了新味道，周深的咬字音调都是一绝，这首歌由他来唱也是再合适不过的了，值得反复回味。湖美呀，啊太湖的新中式西装展现了他淡雅的气质，国风少年的气质是真的太独特了，又是被周深帅到的一天。周深的演唱仿佛让每只一字有了形状，甚至有了气息，在他刻意拉长的气息中，这种美好好像在湖光山色中得以无限绵延。他的声音让水墨山水有了淡淡色彩，让烟雨朦胧中浸染着丝丝香甜，让缕缕炊烟变成了人间理想。他以清澈空灵的嗓音唱出了太湖两岸优美的风光，把观众带入了诗情画意的境界。而这种大型音乐节和粉丝的互动不同于演唱会，面对的不只是粉丝，还有很多网友和观众，周深需要把握住情绪和声音的100%掌控。在这个环节中，周深独特的嗓音像一阵清风，把观众的心灵洗涤得纯净透明。
唱出了对祖国、对家乡、对生活的热爱，让人们感到心灵的震撼。舟山太湖美的音乐节舞台呈现出了强烈的情感和深厚的内涵，从开场的静谧到高潮的激情，每个细节都充满了感染力。他把江南水乡的柔情和壮丽展现得淋漓尽致，让观众仿佛置身于太湖之滨，感受着大自然的美丽和恢宏。舟山演绎曲《太湖美》为2023太湖美音乐会画上了一个完美的句号，而这场演出的意义远不止于此。它不仅展示了舟山的音乐才华和舞台魅力，也展现了中国音乐的独特魅力和文化自信。最后，有你榜五周年荣耀时刻，舟山成有你榜五年最热歌手。五年里，登榜歌曲数、夺冠歌曲数、夺冠数量、单曲连冠次数均高居第一位，多首歌曲持续霸榜 TOP 十，可谓品质和热度双赢。要去突破，一定是一个很挑战的事情。最后你突破成功，那你一定会是一个大进步。